腾讯一点邀您收看《在一起》，关键时刻是专业守护生命，点滴生活，用知识呵护家庭。腾讯一点，让健康与你我在一起。抗疫我们在一起，贝特佳奶粉邀您收看前情回顾。别过来，我可能感染了。你家大人呢？爸爸确诊，在医院。现在你家就你一人？我一个人，可以的。丁贵儿媳贴，外用致腹泻，呵护宝宝健康，我们在一起。正德医疗，专于业，爱入微，守护安全出行，我们在一起。心跳就停。主持人，恢复斗心心率。病人的体温下来了，余斌，你继续检查步骤。现在进行上呼吸道心电采样，准备验拭子。病人是上下呼吸道并发多重病原菌共同感染，有传染性，不能硬来。要不要上针剂啊？等一下，病人处于无意识状态，具有最大氧活性。这说明什么呢？病人以往有癫痫病史，应该是刚才的高热导致了癫痫的发作。很好，那该怎么处理呢？采用抗癫痫，应急医院处理。一路，接下来持续观察，降体温，抗癫痫复发。备注：考虑抗癫痫治疗，联系神经内科会诊。今年回不去了。常年在武汉上班，两年都没回家，三个春节你都值班，今年就请一次假吧。能到全国前十的科室学习，我不抓紧多学点，对不起大家呀。你就对得起我了，对得起你爸了。这个机会太难得了，等学习结束，我回山东啊，多陪你们几天。我能信你吗？这去年、前年你都这样说。儿子，这次啊，你就请个假吧。啊，儿子，岳飞医生，干嘛呢？十一病区找你，快去啊！哎，来了。妈，我得工作了，挂了啊。撒点水啊，马上就好，你就起点风。不晓得几点钟才到啊。快了吧。咦，好热闹哦。爸爸，建虎，来来来，我来建。爸爸好吗？过来。哎，辛苦了。好，辛苦。来，小张子，来，志宏，哎，要用车至管所啊！辛苦，再见喽！好，哎呀，不用谢，是家人。您连总算孝心点，注意安全啊！好嘞，你们就再见了，再见。来点，孝心点哈！慢点啊！哎呀，好沉，怎么跳？来，妈妈拿，给妈妈拿，来，妈妈拿一个。好沉，哎，路上累不累啊？去。
穿得这么薄，怎么会不生病呢？吉宇，哎，一定要穿这么薄才是好看呐！每次都说一样的话，你不犯一样的错误，我每次说一样的话，什么时候才长大？我已经长大了，我现在可是武汉京口第一综合卫生院的检验科医生，能照顾社区上千人呢，还照顾不了自己啊？你能干，你好能干，你最能干了。吃水果，来，青果子，香蕉，香蕉，来，少吃点，准备吃饭啊。十字口，下一个生先坐。小刘，你帮我把脚疼的病历也给我拿过来。好。哎，哎，师兄，科里什么情况啊？怎么都炸群了？病人突然间暴增，是有点忙不过来，而且现在啊，一个萝卜一个坑，都得24小时加班呢。哟，刘老师，您怎么来了？人了。袁老，您腿刚做完手术，不能动的。大家又忙成这样了，我能闲着吗？袁老师，您家有个三长两短的，我跟师弟师妹们学习怎么办呀？我们怎么毕业呀？我跟洪主任说了，如果我死了，他接手当你们的老师。不是，哎，袁老师，医生又有个新病例。师兄，师兄，你再劝劝老师。我劝，我劝得住吗？这都是个倔老头。好，我明白了，情况我会转告他的。武汉那边不容乐观，但是我们是全力支持你回去。不过洪主任他是希望你留在上海。为什么呀？他说的有道理，疫情以来第一线的医生是最危险的，如果你们整个科都倒下了，他还指望你去重建呢。他现在啊是把你当火种保护起来了。保护我们的工作不就是保护别人吗？没错，但是作为领导，我和洪主任又多了一层职责，就是保护好你们。行了，别再多想了，就安心待在上海学习吧。啊，传叔，来宾加油。哎，好的，来了。因为现在一旦有这个新型冠状病毒啊，这个感染的话，我们确实积累了一定的经验。有一些有低氧血症，我们很快的用上这个不单是一般的氧疗，或者说是用面罩通气、高浓度的氧疗等等。这治疗的措施跟支持疗法是比以前有很大的进步。但是另外一方面呢，不能因为这个。因为这个疾病呢是现在是刚处于一个起始阶段，那么这现在的病死率呢不能说明全面，恐怕还得看它这个疾病的发展，所以在这个问题上呢，我想我们还是应该提高警惕的。当前这个情况并不能代表它的全貌，因为这个疾病刚刚开始，也处于一个爬坡的阶段。另外一个呢就是也有这个因素在里面。为什么呢？我是昨天去武汉的，前天、昨天、今天，这个情况都有不同，所以现在呢，也在一定意义上说明了现在这个疾病呢在局部。你刚从武汉回来，发展真有这么严重吗？对，过年我还打算去武汉玩去呢。新的传染病的出现都不是好消息，但是呢，这个是说明它一定的特征。摆在柜台上吧，摆在柜台上。它不单是集中在武汉。而且呢，集中在两个区，这两个区的障碍大概占了10%。那么这两个区有一个特点呢，就是有一个比较大的，所谓海鲜产业，海鲜市场。放那儿了。好的，好的。相当多的。喂，阿婆。刚才我起锅，我不小心把药盒子打掉了。你给我封好的药全都泼去可了。没事，您别着急，我再慢慢跟您说。
您早中晚吃的药都不一样，早上呢是一片白色圆形，一片白色椭圆和一个棕色圆形的，还有一个绿色胶囊。中午呢就是……哎呀，我头晕，我分不清楚，回不回死？来咱病倒了啊！哎呀，不会的，您这就是血压高。你的豆阿姨住院了，我和她一起跳过广场舞。这两天头晕心难，我要不要去医院查子啊？阿婆，现在千万不能去医院啊，容易交叉感染的。我请同事去家里看看您吧，千万别去医院啊。喂，出什么事儿了？李小鱼，把这给我。附近的居民全部都吓坏了，全部都涌到卫生院来做检测。你看，让我及时交班，无人无收，手脚又慢。现在还有这么多人都在等着呢，我都要急死了。老罗呢？老罗急晕了，他现在已经累晕倒了。要不然，现在已经没有人了。赶紧请总院支援一下呀！总院人手也不够啊，电燃机我更急。来帮帮忙！行，我先不跟你说了，来。进出武汉的私家车辆开始进行抽检。与此同时，公共场所及公共交通的管理也在加强。一些新型红外测温仪已经陆续在机场和火车站等地安装。日期轴线的感染人数已经预测出来了，再过几天就要进班了。这是阿林只按照2.5来预测的，应该没有那么糟糕吧？也许会更糟糕。刚刚赶上过年，人员的流动会加剧病毒的传播。你做个小程序发给我吧，我得时刻观察预测结果。好。刚刚宣布了武汉封城，10点开始。是好事儿。龙姨，龙姨，来来来，坐起来，坐起来，你看看，看看，看看妈妈给你准备了么子啊？你看，本命年呐，要穿红内衣、红内裤。驱邪保平安呢，哦，你看红内衣，嗯，我12岁嘛，我现在24岁了，你还晓得你24啊？啊，那这事情都哪一样？我到底怎么做你才能觉得我是个大人呢？等你呀，真正的像个大人一样。你嘴巴告诉什么事啊？嗯，没有。辣条啊？没有。你还在吃辣条啊？我没吃啊。哪里啊？没有。在哪里啊？你在跟你讲，你藏在哪里啊？No 啊，读高中都不许你骑，你现在自己当医生了还管不住，我收了。还有没有啊？我辣条也是红色的，也变形了。你还顶嘴了？藏到哪里啊？你。阿婆，怎么了？容姨啊，你听我讲，我有3个存折。一个在我床垫子兜里封到台，一个阿婆，我说过多少遍了，您没事的。等哈子，我把密码告诉你。我就相信你一个人，求你办件事。我老板爱喝我们武汉的米酒，每年
我都跟他怂上一关。那些钱你拿到，明年替我买啤酒。阿婆，你等着我，我尽快回去。哥，我把你拽过来包饺子，就想让你放松一下。你这都几天没睡了，快崩了。你看看，等会儿再看啊。上座，拿着，拍个照，给叔叔阿姨发过去，他们放心。开心点儿，一二三。我给你拍照，再给他们发过去。来，好，来，一、二，师兄，我跟你说啊，我是没辙了，劝都劝不住，你看看吧，老爷子。今年春晚看你的了。少说话，多干活。我们这医院啊，医生太多了，都把这电梯啊都给占了。没有人啊，只能走这通道了。现在是人手不够用，老爷子呢非要过来帮忙。哎，老爷子，不行，说什么我都得回去。哎，哎，别慌啊！来来来，把碗摆起来，还有两个菜啊。虾虾要放到我容易面前的，嗯，还有鱼也要在这里。我想回武汉。啊？水平都比你高，你回客有么子用啊？啊，他爸，你说嘞？爸，你说过的，你种的地喂不饱所有人，但是能喂饱一个是一个。那我也救不了所有人，能救一个是一个吧。真要回去？真的要回去？我早就想好了，不光是陈阿婆，卫生院也需要人手。爸，医生就是给人看病的。你身体不好，没医生给你看病，这都会难受吗？你想想。
雷公雷公要记得穿好啊。爸，你去哪儿啊？这汽车都停了，500多里地呢。我去看看，看朋友还是亲戚那儿，能不能借个汽车回来。这是我的证件，我想加入医疗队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医疗队已经满员了。啊？不接受临时报名。大家抓紧时间检查装备，不要有医疗状况不明啊。同志，我不加入医疗队了，我和你们一起走行吗？但是我们飞机上已经没有座位了，有好几个人都和你一样的情况，真的没有办法。要不你等下一批吧。那个旗子，旗子接一下。哎，大家拿上自己的行李，我们要出发了啊！前往合肥的旅客请注意，我们非常抱歉的通知您，您乘坐的 MU2516 次航班，由于航路管制原因不能按时登机，请等候通知。过去的2019年己亥年，望向历史交上了一份合格的答卷。不知影响东家。哎，二舅来了。二舅来了，快进，坐吧，二舅。啊，不坐不坐。妈，二舅来了，坐，喝点东西吧，二舅。啊，不喝不喝。这是新的。哎，对，好。哎，姐。哎，你来了。哎，走啊。怎么样？去长沙的航班最早也得初四了，春运召开检查了。前往北京的旅客，经济舱没了，商务舱可以。头等舱没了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飞机也没法加速。加速？对呀。姐，爹娘岁数都大了，我也怕。建武，姐，也许这就是天意，让容易在家多一哈吧。没事儿，接不到车没关系，我骑车去。你。尊敬的各位旅客，哎，别关门，别关门，别关门，开往长沙的Z247次列车即将停止检票，请还未上车的旅客搭乘先上车。尊敬的各位旅客，由上海开往长沙的 Z247次列车让呢？到长沙，然后呢？封城了，这是离武汉最近的地方，剩下200多公里，想办法吧。哎，拜托你这事儿，帮我个忙吧，你帮我把房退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这桌子是我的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不回来了？那边等着我呢，应该是要打持久战。
您度过这个特别的时刻，我们一起倒计时吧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产品请注意了啊，在抗击新冠肺炎期间，大家务必要做到不开门、不聚集，还换高楼上还回客。你们看我们啥？叫你们不聚集的呗，回客，还回客。该说还能说，今天跑聚餐，是为了明天还能够吃上饭。过年不串门，是为了今后还要亲门。我们酒会，勤洗手，戴口罩。王爷，把饭带到路上亲，来，饭带到路上亲。不带了，太麻烦了，我路上买着吃。你不亲饭不行啊？没事的，那你路上要买哟。啊，放心，你身体不好记得吃药啊。啊，我晓得，晓得。照顾好你跟我爸。放心吧，自己像个娃一样，还管我们嘞？我是大人了，不是小孩。大人的，你现在这个情况，你千万别去串门拜年。龙爷，我爸爸来了，慢点，慢点。龙爷，呀，通行证，得要通行证。我爸开好了，那还好，我还可以陪你骑一段呢。那爸爸陪你骑一段。哦，不是，你别陪我骑呀，爸。妈一个人在家，我不放心。我又没是不放心的，爸爸陪你呀。你莫操心妈妈啦，啊，你自己注意安全呐。你穿，乖呀。来，把这装上。收好，收好。收好啊，把通行证收好。好。这不带了。不行，这么不带。行了，你们回去吧。慢点，注意安全啊！慢一点儿，再打电话回来哦。放心吧，我上小学每天骑20里路呢，就是这辆车呀。你们那时候都不担心，现在怎么担心了？希望他一辈子容容易易的，才起了容易这个名字。我的娘啊，走了一条不容易走的路。
你可千万别想不开啊，今天可是大年初一。我没想不开啊。没有。那你大过年的跑江边干什么去了？哎，你好，过年让我们过两天年，不好意思。我用武汉要过长江大桥的嘛。过个桥，怎么心态还崩了？我车坏了，我没办法骑车过桥了。等等，你是说你要从京汉大桥骑车去武汉？250公里呢？对啊，从家到大桥我已经骑了50里路了，却是这个结果，气得我头都晕。你不是气晕了，你是低血糖了。你听我的，你赶紧吃点东西，别真的低血糖了啊。喂喂喂，进隧道没信号，马上到站了啊。现在不能吃你们，等到最关键的时候。你好，请出示一下证据啊。好了，谢谢。小姑娘，你干什么去？我不是个小姑娘啊，我是个医生。和我聊天，分享一首我喜欢的歌。有一种力量无人能抵挡，它永不言败，生来倔强。有一种理想照亮了迷茫，在那些半荣耀的地方。当那熟悉的旋律响起，昂上天胸，遥望那些年的气质扬起，在那僵硬时你我患难与共，孤注拐卖却不无动于衷，真相对白，真实练习勇敢面对未来，期盼着英雄们平安的归来，从不妥协，那你有个姐姐我不再是从前那把神经病的模样，只因的心和骄傲没有什么能够阻挡。我不在乎别人是否对我嘲笑，因为曾经我也是那样的渺小，穿过波浪就像踏步在长征的路上，只愿捍卫这片大地，地千般的目光，我为我的祖国而感到骄傲，就让呼吸勇气自由的飘。有一种力量无人能抵挡，它永不言败，生来倔强。春节期间我们这里租车必须按7天起租，从这儿到武汉也就4个小时车程，你这是白白浪费6天半的租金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总共是3200元，你确定？确定。来，那麻烦你出示一下身份证、驾照还有信用卡。身份证、驾照。有什么问题吗？你住在医院？啊，我是那儿的医生，我们是集体户口，要赶回去一线。你怎么证明？
这些你先说。跟我来。车我给你派，但系统改不了，只能按七天算。到时候我替你申请租金全免，把钱都退给你。要是公司不退，我个人退给你。全国人民都在支持我们。今天你在逆行，此时此刻，全国人民正在通过各自的方法全力支援武汉。我作为其中的一员，我当然得支持你。请接受一名老兵对你的敬意。其实，我们也算是同行者。看来是天意让我骑车的。他今天呀，从凌晨到现在的体温，他现在血氧值一直很低，上不来。之前讨论过之后呢，想按照方案一按这个执行，您看看行不行啊？行，就按照你的方案来。好嘞，老崔，来。哎，老崔，你把这个东西啊记录下来，一会儿把这个换一个输液的方式。袁老师，路上耽搁了一下。我正在赶路呢，差不多晚上就到。哎呀，我给你打电话呀，我就是想告诉你一个事儿。冷酸灵关心国人口腔健康，致敬抗疫英雄，我们在一起。